我们上周呢讲到最后的那个复制贴上哦，怕很多人不太熟悉，我们再做一次好了。我先回到首页，我可能叫浏览器出来，随便叫一则新闻啊，我可以叫新闻啊，叫什么都可以。我把网址先改一下好了。有看到复制，怎么没有看到贴上？有看到传送。等一下，我的输入法好像还在日文当中，忘记切换了。等一下哈，我把它输入成中文注音哈，然后我先把网址改一下。为什么我切不回来？好，我这边打，比如说我打那个 udn.com， 就是那个什么联合新闻网，我随便去看，我可能透过网页在看一些资料的时候。比如说呢，我看到一个网页，它哪一则新闻是觉得，我觉得不错，想把它一段话给剪下来。当然，你有分两种，一种是剪下中间的文字，一种可能是剪网址。我们先来剪中间的文字给各位看。为什么我这个画面现在动不太了？到底有没有在动？有，它前面还跑个广告，有点讨厌。等我一下哈，它这边也在跑一下。因为可能网络好，现在不小心点到另外一个页去了，好，没关系。比如说我举个例子，现在你看到这一则，你想要抠一段字给大家看，可能就是抠中间的，比如说自1869年到标记圈结束，假设你想要抠这一段，那怎么抠呢？你只要去在这文字上按着放开。可是好，按着放开，它自然就会跑出两个箭头。你看有两个这样箭头，你就把这个前面的箭头往上移，有没有？后面的箭头慢慢把它往下拖到它标记结束。然后呢，你之后右上角有3个点点，点一下，复制。它就把你刚才选的那个东西复制在记忆体里面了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想要回到，比如说我想要贴到 LINE 给大家看，那我就到 LINE 里面去叫起来。比如说呢，我就到，我不用传给那么多人看啊，我就一样找我自己另外一台手机贴上去给各位看。好，贴上去怎么贴呢？一样，就在这上面。按着久一点，放开就有一个贴上，你就按贴上。刚才字都已经复制下来，送出去了。我再做一次哦。比如说到首页，我到浏览器，叫一个浏览器起来。可能我看到某一则新闻，随便我到后面，看到某一则新闻。我想抠这一段，这个岛屿到录影结束，然后怎么抠呢？你只要按着一下，不要放，然后之后再放开，
有没有看到它有2个箭头了？你就去用手去点这个箭头，不要放，然后拖，往上拖啊。这个呢也是一样，按着之后往下拖，哎，是不是这一段被反白了？这时候到右上角的点点点3个点，点一下，按复制。好，接下来要贴到哪里去？贴到哪里去呢？你可以切到 Line 里头。找到一个你想要输入的人，这边假设你要画给他看，你就在这个空格上，要输入的地方点久一点，放开，出现了贴上，点贴上，字就贴上去了，可以吗？来，各位可不可以尝试一下？你从网页复制一小段文字，然后贴到这里来，好，请贴一下来。